不明白的地方，我们一起来分享，好不好？今天从32章开始，有没有什么问题？32章的23节，就是 valuable gifts，那个 valuable 是一个形容词嘛？是在那个，形容词，对，是。他还用27节又说那个 valuables，就是又用形容词，又用名词，比如 riches，The rich 啊，对，请你讲一下，就是既用形容词又用名词的这种，还有呢，就是23章的这个 be highly regarded by，就是 regarded。我们谢先谢。看一下，先一个一个来看。valuable 这个 valuable 是一个形容词，OK，value，V A L U E 本身是就是一个价值，OK。在人的眼中，我们看这个东西是有价值的。人是很现实的，什么东西都用钱来看，所以 value 是我们的价值。OK，好，value 有价值的东西，如果是 valuable，它是有价值的。OK，相当有价值，这个东西有价值。OK，叫做 valuable。OK，所以 value 是价值，valuable 是有价值的。那么这个 value 呢 ？value 本身可以是可数的，就是有具体的，也可以是抽象的东西。OK，因为每一个人觉得有价值的东西不一样，有的人觉得爱情有价值，亲情有价值，有的人不看重这些东西，有的人看的只是钱的，数得出来一块一块的，这个叫 value。OK，好，但是呢，一般来讲。如果你在你什么东西你觉得 valuable，我觉得有价值的，每个人不一样，OK？我有的人是觉得一定要物质上的才有价值，有人觉得精神上的。我读圣经是一件 valuable，我可以说读圣经就是一个 valuable gift God gives me，对不对？上帝给了我一件很有价值的礼物，就是让我来在这里跟大家一起学习读圣经。This is valuable gift. OK，当然，在这个经文里面，我们看到的时候，我们知道他讲的不是经文里面讲的时候，这些人看的不是这个 valuable，他讲的 valuable gifts 是指的那些人来献给耶和华，把家里面贵重的东西、有价值的东西来献给耶和华，也献给这个西西家王哈，Hezekiah King of Judah 犹大的王，所以这个。Valuable gifts 呢？这个地方指的就是觉得有实际的钱的价值的。OK，这个叫 valuable gifts。OK，但是我想讲的就是说，valuable 这个字可以是抽象的，可以是具象的。每个人觉得 valuable 都不一样，这个是自由心证的。有的人觉得我的一生，在农村里面，或者是支教，或者是去做一个教师，我觉得那个是 valuable，是我人生有价值的东西啊，那个可以他讲，他认为有价值，对吧？哈，OK，好，所以 valuable 是这个字，还有没有其他的？你刚刚讲还有哪个字？我没有一下记起来，还有哪一个字？就是相同理解的 regard。